亲善面慈，护生命好。生命电视与您一同享受付出，珍爱生命。接下来，请收看《蔬食好主意》。蔬食好主意，美味有创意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。在上一集的节目中，我们为大家介绍了两道美味的素食西餐佳肴，有好多的观众很讶异的反应说，原来素食也可以做出这么好吃的西餐啊！而且不论是色、香味以及营养，一点都不输给一般的荤食，真的令人大开眼界。而且不只是这样哦，它的做法也非常的简单啊，所用的食材也非常的普遍，很多都是当季的新鲜水果，以及在附近的商店就可以买到的一些佐料。很多人都觉得说，吃的让人感到很爽口，而且零负担。今天我们还要继续为大家介绍哪两道好吃的西餐佳肴呢？让我们一起来收看下面精彩的节目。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要再为大家介绍的这一道美食呢，叫做蔬果生菜沙拉串。好，来，我们认识一下这些食材是什么呢？请看这里。好，来，这个是切半的哈，这个叫哈密瓜，在这里哈密瓜哈。然后这个是罗曼，这个是柠檬，这个是那个奇异果。啊，绿绿的这个是 parsley， 好，巴西里，啊，红椒、黄椒，啊，这个是红，啊，红生菜，还有这个是啊，这个叫做那个卷须，啊，美啊，卷须生菜，啊，这个是莴苣，好，莴苣的那个美生菜，啊，就用这一些东西来做成的。然后呢，其实你也可以用你喜欢的东西，也不一定说完全用这个啦，哈，请大家看这一道菜的调料哦，啊，这里哈。黑胡椒，好，细的黑胡椒粒，然后这个是一大粒葡萄醋，好，这个是那个柠檬汁，已经腌好的柠檬汁，然后这个呢是橄榄油，然后这个是胡椒盐，白胡椒加盐去调的那个胡椒盐，这是 parsley， 就是巴西里的碎，好，切碎的巴西里的碎，这些融合起来调起来就是一个很棒的这个哈，这个生菜水果加起来的一个。串起来，还有这个竹子哦，竹子差点忘记讲，那串起来那个，一道菜很好，好，就这样大家认识哦。这一次呢，我们依然请到我们许师兄、许教授，好，我们来示范这一道呢蔬果沙拉串。好，请师徐老师来示范一下。好，阿弥陀佛哈。那我们这个蔬果生菜沙拉串哈，但它是就是有一些水果跟蔬菜来结合一个综合的，对不对？综合一个一个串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也是一样，要先打一个老醋酱哈，意大利老醋酱哈。好，醋吧，老醋先哈，这个是老醋哈。对，意大利好。意大利葡萄，葡萄去酿造的，跟它跟是跟那个酿造葡萄的原理一样，就是用橡木桶去酿造的。听说要很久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两年、三年，还有二十几年的。我都有品况买进就看哎，很香。所以讲好啊，哪里买一般都可以买到吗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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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意大利葡萄老醋，大概记了后啊，那你买一瓶就可以用很久了嘛，对，而且可以用很多的地方，也不是只有这种菜嘛，对对对。譬如说台湾真的找不到的话，我们可以用我们的那个乌醋，乌醋也可以来制作哈。好，那我们再加少许的柠檬汁哈，柠檬汁。就了提它的鲜味原来柠檬
之是在提鲜味。对对对，还有少许的巴西里，因为它切好的帕巴西里碎，好，这个帕西里碎，还有这个是我们的黑胡椒粗粒，粗粒少许，哦，粗粒细粒应该是都会在了。对对对对，好，再来我们的胡椒盐，胡椒盐，那再来这个就是橄榄油，好，橄榄油，请师姐帮我。好，我面打一面，你帮我一面加，先打成均匀哈，打均匀后再帮我慢慢加那个橄榄油哈。好，就干单来嘛哈。就干单来就好，来慢慢加一比一就可以了哈。好，好，也是一样，把它打成。让它乳化哈，有一点点活化，对。啊，接着学好了，那个也是一样，是那果醋的一种哦，浓浓的哈，浓哦就胖哦，那香气浓啊嘞，一直好，那个香气都一直冒出来了，冒出来，真的太棒了，对对对，真的实在是行行出状元啊，不怪你做这行的状元。好，那我们再整理我们的水果哈。水果把它切一下。它切个示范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对，切圆片。圆片哈，来。啊，咱那袂用像安尼，咱得用烤啊烤烤来烤尾切开嘛，是赶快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安尼好。因为大师学的都是有这个原理的，安尼功夫拢足好个。啊，那我拢袂用安尼，我就用烤啊烤烤的。较紧，哎，较紧啦哈。哦，这样子哈。那我们就。把它切片，是不是？切片，切一片一片厚片哦，大家注意看厚片哦。这样子。哦，切厚片啊。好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也有切好了。好有切好了，切一盘在这边。同样的东西哈，就把水果切成这样就对了。好好好。那哈密瓜也是一样，把它切成。这样这边有切好，就不用撕完哈密瓜的了哈，这样就可以了啦哈。那我们再来就是切我们的生菜。好，生菜呢，我们用剪刀来剪，好，会比较漂亮，把它剪成圆形状的这样子。哎，好。好，美生菜。美生菜嘛，就是菠菜的叶子，这个也是。啊，美生菜把它剪成圆形状哈。看大小随在你啦。哎，大小啊，看你怎么样的那个都可以。示范一个就可以了啦哈。各种的生菜都是这样子，对，各种生菜都是这样子。好好好，来剪。它已经有剪好哈，它已经有做好一些在这边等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它的组合。好，那我们来组合哈，把它组合起来就可以，就是用我们的竹叉，或是说铁器的也可以哈。看你自己用什么都可以，只要能够串起来就好了。那我们这个，这个是黄甜椒，黄甜椒。插一片，红甜椒插一片，红椒插一片，这样子，然后再来水果，水果哈，颜色把它错开嘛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把它错开一下，颜色把它错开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在白色的，是吧？这是美生菜，对，切两片，好，然后再有这个紫色的那个红生菜，红生菜，红生菜。两片，然后再来。好，再来是罗曼。罗曼，好，这样子，我们切。就什么都把它串起来，把颜色错开就对了。对对对对，让它跳出来。好好好，这样。那我们可以再增加一点点的。比较有一点，不会说弄死板板的这样子。对对，让它板板。有那个跳出来那种。而且甜盐的味道。对对对对，让甜盐的味道。对对对。塞一点这个，把它塞那个卷须，卷须生菜，哎，好，再来我们就是可以再加我们的罗莎，哈，罗莎生菜，罗莎生菜，好，这样好，再来我们加就是再加一个哈密瓜，好来，哈密瓜哈，哦，颜色弄出来了哈，对，哎，再来，这个是。奇果的丢了，奇果，再加我们的黄椒，黄椒，黄椒。哦，这串呢，加了可以的，应用一缸的有够啊嘞，好，这个生菜、蔬菜还有水果，我们把它串起来哈，我们就可以摆起来，摆盘。对，摆盘的哦。好，你爱怎么串你就怎么串，哈，你敢错开两两啦，哈。没办没办，看来够真好做哦。哇，这样。简单又好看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实在
吃的艺术，真的是吃的艺术哈。然后呢，好，然后再淋上酱汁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再来淋上我们的那刚刚打出来的老醋酱。好，老醋酱淋上去，来，来给你一个汤匙来。好，老醋酱就是，哎，我唔捌食过这嘞。哦，真的不错。我等下一定要走，我一定要去看看。而且它看起来的整个造型、观感也很棒，观感也很好。对对对。吃就是第一个就是色，就是它的颜色很漂亮，让它感觉说，哎，很有立体感，而且整个很有艺术这样。对对对对对，哇，这就做出了这样哈，哇，这样。哇，这道菜就完了嘛？完成了。哦，你看大家看看，简单又好做，对。营养又丰富哦，答对赞的啦哈，大家来做看麦啦，好，吃看麦，做看麦就知啦。对对。蔬果生菜沙拉串，食材：哈密瓜、罗曼生菜、柠檬、奇异果、巴西里。红椒、黄椒、红生菜、绿卷须、莴苣。调味料：黑胡椒粒、葡萄醋、柠檬汁、橄榄油、白胡椒盐、巴西里碎。做法：一、取钢盆调制醋酱，放入葡萄醋、柠檬汁、巴西里碎、黑胡椒粒、胡椒盐等搅拌后，慢慢加入橄榄油，约1:1，拌匀至蓬发即可。二、把哈密瓜、红黄椒、奇异果切成厚片备用。三、把所有生菜剥下剪成一样大小，用冰水浸泡30分钟，沥干备用。四、把冰脆生菜与切片哈密瓜、红椒、黄椒、奇异果片颜色错开，一层层串起。五、最后将沙拉串摆入盘，再淋上调好的酱醋即完成。接下来呢，要为各位介绍这一道菜是非常有特色的，叫做茴香双茄风味。哦，这个菜啊，听起来就跟一般的煮茄子啊不一样的。好，我们来看看食材。来，最主要双茄什么呢？牛番茄，牛番茄的养分也非常的棒。好，茄子哦，人讲哦，吃够就好的哈。所以茄子，还有这个九层塔、番茄糊、芹菜。好，那个姜，还有 parsley， 就这样就可以了。OK， 还来再看看这个配料，来，这个是橄榄油，好，胡椒盐，然后茴香，重点在这个茴香哦，看清楚。然后这个是高汤，太白粉，这些呢就是今天的这个双茄风味哈的所有材料在这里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仍然呢邀请我们喜师兄啊来为我们示范这道美食。谢谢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展示一下，这个是属于比较欧洲哈那一边的一个料理哈。那这我们这个番茄哈，还有这个茄子，我们就把它融入一个名称叫做双茄哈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要把这个牛番茄把它切成哈片或片的片状哈。因为其实牛番茄，台湾的牛番茄非常棒、哦、相当多的、哦、对对对，所以牛番茄的来源还不简单，所以要在阳光下长大的、嗯、对对对。好，对对对，好，再来切茄子。好、啊、茄子也是很棒的东西哈、啊、茄子哈、啊、把它对开，对开，然后切断，把它切成条状，对、啊、这样就好了，可以了。因为这些切一点示范而已嘛，因为那边有一些半成品哈、啊、对对对。好，请徐老师示范。
好 ，OK， 哎、okay. ，这个是太白粉，太白啊，不是面粉，面粉了、啊啊、哦，对，没有太白粉，刚才应该也有人说用太白粉嘛，因为太白粉它会有粘着性，哦，比较没有那么好，对对对。所以我以前不知道都用太白粉，完全完全基本怎样不完哈。对对对对，来，好，这个我们油放一点点油，少许的油哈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先把这个茄子先把它煎，再煎一下哈。好哈，这个茄子用煎的，实在是台湾难看，蛮难走。我们把国际的那个美食带到台湾来，尤其是素食更不简单了哈。对，感谢徐老师这么用心。哎，谢谢，不会不会。因为徐老师，各位有这个好姻缘，我有这个姻缘哈，蛮不错的，我是很荣幸哈。对对对。哎，好，我们放一点胡椒盐在里面。好，也是国际素食哦，不是干那素食啊，那样是国际素食哦，就大家要下摆看生命电视台素食，跟别人无同款的啊，都是把国际的都带进来的啊。你看南大的高材生哈、哦，已经在我们这里教了，哦，真的是太有福报了。好，他说为什么要番茄要煎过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以前老师来说明。啊，煎过的话，它有茄红素会出来哈、哦，因为我们是生的，它。养分比较没有那么好，哦，这样子，对对对，把它逼出来，对对对对，哦，这样很好很好。好，稍微煎一下就可以了，嗯，好，好，撒上一点胡椒盐，对，好，好，好，这样很棒哈。啊，茄子也是同样这样做吗？对，茄子也是一样。啊、那茄子我们就是要多加一个面粉啊、哦，把它稍微沾一下面粉、哦就。就是沾一点面粉。对，啊，沾面粉用一起的豆鱼呢？哎，它可以。快速的那个上色哦，在煎的时候快速上色哦哦，这样啊、哦嗯哦，对对对，这胡椒盐来撒，先撒一点，让它有、哦、有里面有点嘛咸咸，对吧？嗯，个胖胖咸咸哈，好嚼胖那个在哈，这个盐的有点咸咸的哈，咸味哈，比较不腻哈、哦，对，提味出来，嗯，好哦，这个叫煎茄子，那台湾人弄出叉叉。安好啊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所以这个国际级的不一样。它是用煎的啊、嗯哦，煎的它有另外一个香味，这样子。好、嗯、好、哦哦、对。你问我不听人讲，有用烤的。哎，有。烤茄子，这也是。烤茄子、哎。我好像以前看过一个美国人在烤茄子，对对对对烤的也很好吃呢、嗯。对，茄子都是说跟一些，嗯，哦 ，cheese 啊、哦，来烤的，相当好。啊、哦，茄子烤 cheese。跟 cheese 去烤。哦，安那样。对。有因缘请徐老师再过来跟我分享。嗯、好，那伊个物件足济，咱拢慢慢个诶，请他哈贡献出来哈，供应大家有这个机会。哦、这样子有面粉，它很快就上色。哎，对对对，很棒很棒，按的差不多啊嘛哈，好好好，就可以了，因为还要再调味料再去煮过嘛。嗯、哦，安尼安尼就袂歹啦哈。对，好，可以的。好，好，这个。OK OK， 先不用排盘嘛哈，就先放在这边而已嘛哈。我们还要煮够哦哦哦，来，好，这好那我们的最要关键哈，最重要的关键就是，我们等一下用那个茴香哈，跟一些调味料把它烹调出来哈。啊，茴香大部分拢用在西餐是不是？其实这个茴香哈，它我们台湾有一种茴昂啊。茴香 啊，那个它的籽哈、啊，它就是茴香，哦、小茴香、哦哦啊、来做烹调我们的一些料理这样子。好、哦哦哦，所以大家认识一下食材，对对对对，茴香哈，我们在素食里面是常常会用到。啊，茴香看不看走，因为好像我来讲，这种的料理是有限的，我不敢随便放在哪里做。来、嗯，今天跟老师学好。你是橄榄油少许、哎，不要太多油。嗯、多哦、嗯、哦，好，我们的芹菜。芹菜哈、哦，芹菜已经切好的芹菜末哈，芹菜末下去炒。哦哦，弄用芹菜哈，对，就放了芹菜末。还有我们的姜少许。哦，姜末、啊。不要太多。哦，姜末有一点哈、啊。这样子。好。嗯。好。然后呢？哎，旁边芹菜边这旁边拢照出来了，哎，对对对对，真的很棒。我们加入我们的那个茴香。茴香哈。啊，一匙就够了哈，建议它味道蛮重的。好、哦，你当修贼哈，好，来，把它稍微微炒一下。嗯，哦，茴香味都炸出来啊，嗯，有香味了。哎，有有。好，再番茄酱。番茄糊嘛、不是，再
这是那个整粒的番茄，番茄罐头。你是买那个番茄，煮了就是能够烫水的，对。一般哦，它是来做那个，那那红酱，意大利红酱是用其中一种，好好好，好的好。哦，番茄的香味也出来了。对。然后再应该放高汤了。好。对，高汤。你在黑了吗？弄黑了哈。一半。OK。好，来看一半高汤。好，就开大火一点哈，让它煮开。哦，这就跟做披萨酱同款。对对对，这披萨酱会使安尼做。买是，因为披萨是无放这个茴香。茴香，对对对。啊，就是说，其他应该都差不多。对对对，其他差不多。对对对。啊，那么做披萨酱安尼啊，慢冲茴香啊，喜欢做披萨酱，恰恰嘞。对对对。披萨酱的，啊，你那那买三几一碗三。对对对对。好，煮一下，煮开了，我们就把我们的煎够的茄子下去，通通放下去，是不是？去煮，让它入味。哦，让它入味。啊，这唔免的对吧？这因为咱煎过要迄度，会完整，因为你煮的都烂去啊。好，这样子，好。好。啊，这安尼煮大概煮外久？安尼煮头煮两三分钟就好。好，你买紧紧的，你那唔当煮分开，好，放在这里。大姐可以帮我们先。把这个茄子啊哈，那番茄哈，这个番茄可以先把它摆盘这样子。好，你摆着我看。哎，小花那床底哈。好，小它的。床底啊，两面，两面。啊，中放茄子是不是？安好，好两面。哦，神煞哦嘞，谢谢。漂亮。谢谢老师给我机会好，煮一下我们，最后呢也是再放一点点胡椒盐胡椒盐再放一点点下去。哇，这个看起来就还没完成就觉得好美哦，好美哦，感觉好美哦。还刚刚啊，看最后哎，就是耶。还有最后面我们还有一个两个东西哈，就是巴西里哦，巴西里的水哦吼，一点点哦，真水真水。还有九层塔哦，九层塔丝，把它放进去来煮一下。哇，这白给的就水耶呢，看了就水耶呢，颜色的看起来就很过瘾。出来了，这样就好了嘛，是不是？出来了，好了。哦，这么简单。看得到，这盘真水嘞。OK 了，摆盘。好，摆盘，来。好。就这样子。好。然后重叠。哦，这样子哦，这个真的，这才是大师级的，就是这样哈，连每一个美的哈，都把它弄得非常的好，不会说啊，美工啊，煮煮的曲折都安尼都好啊，我这正经讲。用心就是在家啦，用心哈，干那看菜就知啊哈。哦，这非常有特色。哎，这行菜看起来就有喜气呢。红色的哈，红色看也很好。嘿，紫红色的哈，紫哦，这配个就有喜气呢哈。爱紫的面了嘛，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我们淋上去就好。哦，安那样。淋一点点紫。哦，这样子的，非常的水。好。哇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大功告成。哇，礼拜礼拜开始睡哦。好，这个汁我们就淋在上面哇，这盘真就有喜气耶，非常非常有喜气的感觉，非常好，嘿，非常有喜气的感觉。在这里你看，咱拢唔免去法国蓝带，蓝带带回来台湾，对，真的很棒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好了，最后我们就有弄一点盘饰，简析身材给他做个盘饰，让他看起来会更好一点，感觉，哇，你画龙点睛，对，好，这道菜已经完成了 OK, 谢谢啊，我们的这个喜师兄啊，各位菩萨，你学会了吗？最后让我们来回顾一下。
茴香双茄风味。食材：牛番茄、茄子、九层塔、番茄糊、芹菜、姜、巴西里。调味料：橄榄油、胡椒盐、茴香、高汤、面粉。做法：一、将番茄剖半切片备用；二、茄子切5至6公分，再切对半，撒上胡椒盐，沾少许面粉；三、将番茄片及茄子分别稍微煎过，并撒上胡椒盐；四、热锅后加入橄榄油、芹菜末、姜末、茴香末、番茄糊，微炒后放入高汤，大火煮开；五、放入煎过茄子，让其入味，约2至3分钟，撒上胡椒盐、九层塔丝，再煮一下；六、盘中摆上番茄，再放入煮过的茄子，淋上酱汁即可。哇哦，狗狗好可爱哦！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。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，但是不用选择的是它们的忠心。它们缺的是一个机会。在外面流浪的狗狗们也渴望您的关怀，需要您的帮助。台湾救狗协会邀您一起护持、救护、养护流浪狗。话拨账号5001-6766，5001-6766，户名台湾救狗协会。佛教慈悲之业基金会台南分会果冻花课程，日期3月26日星期六，时间下午5点到6点。立宏老师线上教学，联络电话06-2716-616或06-2716-612，06-2716-616或06-2716-612。地点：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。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，量体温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插花课程，日期4月9日星期六，时间下午6点开始。雅芳老师现场教学，联络电话06-2716-616或06-2716-612，06-2716-616或06-2716-612。地点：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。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，量体温。目犍连尊者大慈大孝，神通第一。目犍连尊者在佛陀的弟子中神通第一，时常现大神通力，护法降魔，度化外道众生。但神通不抵业力，尊者母亲造业在地狱受苦，幸得佛陀开导，以共生功德拔剑其母。尊者感恩佛陀，并始建盂兰盆孝亲报恩法会，以报父母神恩。一心顶礼尊者目犍连，祈愿大众见舍利生欢喜心，并学习尊者行大孝于亲，以大悲度众，护法护教，以方便智慧之力传播菩提种子。
世界不遥远。